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亲而心老之，人心好静而欲迁之。常人遣其欲而心自静，诚其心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成，欲未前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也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见于空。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视窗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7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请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视窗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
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乘。拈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妍显华在鼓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。扯起赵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起朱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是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口，1口，再口，3口，4口，5口，6口，7口，8口，9口，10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信玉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佛，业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点燃师领任各位前贤们，后学学习导读到这里，感恩，谢谢，晚安喽。感谢前领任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线，晚安，晚安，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感恩，点传师晚安哦，经理晚安哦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雅心前贤晚安。